在你摸猫咪爪子的时候，它在想什么呢？对于大部分猫咪而言呀，爪子呢对于它们来说是至关重要的武器，是用来捕猎和保护自己的。而且呢，它们的肉垫还有很多的功能，落地时呢能够起到缓冲，还能够感知地面震动的频率。所以猫咪一定会把爪子保护得很好，不喜欢让人去触碰。如果你和猫咪不是很熟，一旦碰到它的爪子它就会觉得你想占用它，它会马上防御起来，甚至呢会抓到你。如果你和猫咪的关系好一点了呢，它会用爪子主动伸出来试探你，表示亲近。当你和它熟了之后你摸它爪子的时候，它会认为这是友好的表现。特别是在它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你摸它爪子能够起到一种安抚的作用。但是作为主人呢，猫咪有以下行为我们千万要注意了。毛孩子不会说话，身体有毛病了呢，也只能通过这些动作向我们寻求帮助。第一，猫咪如果说突然走不了路了，走路摇摇晃晃的，呼吸困难，精神不好，总喜欢趴着，偶尔呢还伴随着惨叫声，这是猫咪神经炎了。这个时候去宠物医院检查，单子开了一大堆，一般呢还非常难检查出来问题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去楼下的这个药店买上一个维生素 B2 以及甲钴胺片，早晚呢各吃一次。假如猫咪实在疼得厉害再配上美洛西康给猫咪吃。那第二个，猫咪突然不吃不喝，即使你拿出它最喜欢的罐罐，它也爱答不理了。出现频繁的呕吐，弓起身子，夹着尾巴趴在地上不动，这是猫咪得了胰腺炎的表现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去这个药店呢，给它买上一个肠溶胶囊，一天呢给它喂个2次，连续喂上3天，猫咪慢慢就会好转了。那第三个，当猫咪出现频繁的抓耳朵、挠脖子，频繁的啃咬自己的身体，在家里呢到处乱蹭痒，拖着屁股在地上来回的蹭，甚至呢干吃不胖，频繁的呕吐，养猫老手都清楚，这是猫孩子身上有寄生虫了，折磨的它呢非常难受。这个时候就要及时给它做驱虫了。猫咪很多问题呢都是由寄生虫引起的，如果你还在这个宠物店花个大几十甚至上百的给猫孩子做驱虫，那你就是被宰了。今天呢，我教你一个驱虫妙招，纯植物提取的，不刺激猫猫狗狗的这个肠胃。怀孕的猫咪狗狗、哺乳期的猫咪狗狗、出生1-2个月的都是可以用的，体内体外双驱。我身边的很多宠物店还有这个猫舍、犬舍都在用。它呢就是这个宠乐清每10斤体重呢喂1片，连续喂个5天，就可以把猫咪狗狗体内外的这个28种寄生虫以及虫卵都可以去除干净。而且它还是一个奶香口味的，猫狗呢都非常爱吃。这个宠乐清如果说你那里不好买，或者呢卖100多一瓶，我把这个官方正品的宠乐清放到我的主页橱窗里面了，点开我的头像进入橱窗里面就能够看到了。赶紧给咱家毛孩子喂起来吧！学会的家人记得转发给你身边养猫养狗的朋友。